前面的表现是非常精彩的。我是在第3局下半开始投了2.2局，然后49颗球，然后就把它换下场。哇，现在换上了背号46号的任传中哦，任传中他是机械硕一的球员哦，也是台大相当有名的投手。我看起来他的球速非常刚猛哦，其实他有非常明显的左投优势。这他的座右铭呢是投手就是孤独的地方，会不会是因为投太好了就把他的3振了，完全不知道队友，所以就觉得投手丘特别孤独呢？因为其实刚刚有提到他是机械系硕一，因为台大机械系其实是一个强投的天堂。这个球，哇，直接被拉掉啊！太精彩了！这个今天内角低这个位置，今天这个打击肖正启整个摇摇头就走下了这个。因为这其实对打者来说是非常奇怪的一个调，因为前面先面对一个右投手投了2个坏球，一个打击中面对2个不同的投手，然后突然换了一个左投，然后速度就这么更快。这对打者来说是非常难，特别是肖正启是一位大一的新人，对，没错，上可能还有点欠缺。好，那现在3局3分结束，公馆队追回1分。来，这球准备投出。哇，这个是一个非常精彩的变化球，虽然说看起来好像有点高，但是主审3号球速啊。这个哇，这个球真的是没有办法哦，太远了，所以他说对于外角球低球的进攻会比较困难一点。这手再次蹲向外角，还是同一个位置哇！这个控球非常的精准啊，2个同样位置的球3振的都有。特别是他进垒之后才进来，原本是在更外面的地方是很难打到的。这个半局任传中展现了惊人的投球实力，3个出局数都是以3振的方式来抓下。没错。有没有机会？这个球哇，还是飞到右中啊！对。再次蹲向外角，这个球击出。是一垒上方的飞球，有没有机会？有，李阳精彩的接杀了，李阳。哇，这个球转进来站着不动，被3振了。哇，果然又是来一颗虚球。这个真的打者还是一筹莫展啊！任传中上场之后，从任传中从第3局上来中继到现在第6局，这3.1局的投球里面，基本上台大公馆对他的变化球还是没什么攻击的策略。那由于时间已经到了，所以现在裁判是把这个双方叫到投手丘前面来列队了，准备要结束这场比赛了。没错。当然这场比赛呢，在台大公馆结束之后，是以6局台大公馆队是以2-10来输给了这个我们的台大工科队。那由工科队在内战中取得胜利哦。